持枪丽花子接受采访。两家达亚运会开赛三天以来，18岁的日本女将持枪丽花子发挥出色，已经将包括昨晚女子100米蝶泳在内的四枚金牌收入脑中。由于达到了4年前日本游泳奥运冠军江野公介在仁川亚运会获得 MVP 最有价值运动员奖，是相同的金牌数，日本媒体已经进入发文提前庆祝的节奏。日本媒体在报道中写道，尽管对 MVP 的金牌数没有明确规定，但参考上届的标准，加上池江还有女子800米银牌的战绩，以及后面三场单项仍有夺金希望，因此他们推测他获得本届亚运会 MVP 的可能性极大。但不要忘了，还有一位剑指单项四金的我国游泳奥运冠军森遥，目前他已经将男子200字、400和800字金牌拿下，数天后举行的1500字比赛，对状态不错的他来说夺冠易如反掌。接力方面，孙杨也收获了一枚男子4x200米自由泳的银牌，今晚还临时决定参加男子4x100次的决赛，为中国游泳承担更多的责任。不过文章也提到，羽毛球项目在印度尼西亚颇受欢迎，游泳的关注度不一定高，因为届时万一池江梨花子落选，提前找好了台阶，和小巴子雅加达